9月10日，周杰伦在个人社交网站上传了九宫格照片，宣告新歌歌名《说好不哭》，并且再次预告将于16号晚上11点公开新歌。周杰伦配文：16号晚上11点首播，我只能说，如果没赶上首播的话，你会哭哦。就像看球赛，别人已经告诉你谁赢的道理，然后你会气我说，怎么不早叫我看首播，然后我会说，我已经告诉过你了。